我胜利归来。哎，送出去了吗？哎呀，媳妇儿啊，你这个主意太高明了，是吧？哎呀，和人家张总合作，你这给人送点东西，送钱不合适，对呀，是不是？人家也不能收啊，送瓶红酒，太绝了，人家笑纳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那你这红酒从哪儿买的？花多少钱呢？就咱小区门口那个红酒专卖店呢。那能行吗？国际名牌，哎，那老板跟我是好朋友。卖给别人10000，卖给我4000，那这人真够意思。那当然了，我跟你说，张总这个人啊，不光爱喝红酒，而且还收藏红酒，专家。哦呦，拿过这瓶红酒来，嘿呦，那个表情啊，在那把玩呢，盘瓶啊，喜欢呢，爱不释手啊。这回行了，我跟张总的合作那可成功了。行，老公，赶紧做饭去吧，我也饿了。你坐去吧。能不能像点老爷们儿，赶紧坐下。我，哎呀，街坊邻居们都了解我，我就会吃。怎么大姐夫呢？大姐夫怎么还不下班？哎呀，哎呀，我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回来，有点事回来晚了。今儿咱不做饭了，我在小区咱们食堂啊打了几个菜，赶紧吃饭吧。啊。哎，大姐夫，哎，你说你天天忙到啥呀？这么忙呢？哎呀，别提了，咱们小区外边那个红酒专卖店呢，让工商给查封了。那房子不是咱们物业的吗？我们物业今天配合一下。啊？不是，大姐夫啊，等会儿，红酒专卖店怎么了？被工商查封了？不是，为啥呀？你们还不知道这事儿啊？我不知道啊。来来来，我跟你们说说吧。不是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情况是这样的啊，咱们小区外边那个红酒专卖店呢啊。卖的是假酒啊，一瓶红酒10块钱的本儿，你猜他卖多少钱？多少钱呢？那老板卖4000。我跟你说，最要命的是，老板刚才刚交代说，今天上午有个傻子刚买了一瓶4000的红酒。我跟你说呀，那个假酒可不能喝呀，喝不好容易出事儿啊。咋的了？这是他就是那傻子呗。啊，大姐夫，哎，我刚刚4000块钱买了一瓶。就老板说那傻子是你呀、啊？我也不知道那是假。干哪的那假酒？送人了。送谁了呀？就咱们小区那张总。啊啊！你送他酒干是什么呀？他不是有个工程吗？我想分点活干，我就给人送瓶酒。不是啊，这假酒可不能喝呀！我知道，赶紧去吧，啊，把酒拿过来，啊，快去快去快去！对对对，快点啊！你等会儿，我拿不回来啊！怎么呢？你这都是做生意的，我好人送瓶酒，人家都收下了，我再给人要，我这脸往哪搁呀？钱顺风，我告诉你 啊，那假酒可不能喝，你明白不？搞不好喝出事儿来，万一张总要是喝了出了事儿，你负得起责吗？我可负不了这责，赶紧去打去。钱顺风啊，你赶紧去啊！你说你这送酒去了，你还要人命去了，赶紧的！我不知道那是假酒啊，那你得要回来呀、啊！我没法去要，你去要呗。我怎么去要啊？我要跟人家不熟。哎。我大姐夫的一声叹息告诉我，你肯定有好办法。这个这么着吧，啊，你给张总打个电话啊，你就说请他来吃饭，菜都好了，就是没有酒，让他把那瓶红酒拿过来，然后咱们想办法给他换了。大姐夫，哎，大姐夫，你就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赶快打吧，太好了，赶紧打，快打吧。行，我跟人家又不认识，我可不能打这个电话，我怎么我还给求人家办事呢？我没法说，哎，你打。呀，是这个电话吗？对，第一个就是，我刚给他打了。哎，张总啊，你好，我是物业的赵刚的。你晚上有事没有啊？我想请您吃个饭呐。啊，那太好了。那个，我这菜都有，我就是缺一瓶红酒。哎，那个，你等会儿啊，师傅。哎，你那不是有一瓶那个国际大品牌的红酒吗？啊？啊？对，有一瓶，那酒呢？拿出来啊！我送人了，我送谁了呀？都送给张总了吗？哎呀，张总啊，他说那瓶酒送给你了，啊对，啊你要把它拿来呀、啊！哎呀，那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好嘞好嘞，就等你这瓶红酒了啊！好嘞，搞定。哎呦我天，哎呦，大姐夫，哎，大姐夫啊，我发现你现在脑瓜顶上有个圈儿啊。
啥东西啊？天使。大姐夫，我发现你现在撒谎的水平见长啊！尤其你撒谎脸不红心不跳，关键还有人信呢。啊，当然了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家钱顺风说瞎话，一说就让别人看出来，是为什么？我说别人看不出来，就是怎么呢？这是因为我是咱们家正义的代言，对，我是轻易不骗，我一骗骗一骗。那你这头子，哎呀，大姐，这事儿啊，真的感谢你。哎，你先别谢我呀，现在最重要的呀，就是得想一想，这个假酒拿来以后怎么处理？对对对，不能让张总感觉出来。对对对，首先啊，咱首先得把这个酒想办法换下来，对，是吧？如果真的换不下来，也不能让张总把这个假酒喝了，绝不能让他喝。张总那么大老板，万一喝出事来咋整？对对，那你说这瓶酒怎么办呢？哎，大姐夫啊，你不是最爱喝红酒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让我喝这假酒啊？不是，大姐夫，按道理啊，这瓶假酒应该我喝，但是二美丽不是怀孕了吗？你总得让我跟孩子见上一面吧。那我女儿也才九岁呀，她也没成年呢。没事，你把她交给我呀，我一定把妞妞培养得像我一样优秀。那我女儿就算完了。哎呀，你行了，大姐夫，真的不行的话，等张总来了，我就跟他喝。你在这待着，你喝什么？你喝？要喝我们哥俩一块儿喝。完了，上下我是必须得喝了。你等会儿，喝之前我给你大姐打个电话。你给她打啥电话？我先嘱咐一下呗，万一我出点啥事儿呢？哎呀，大米啊，你能回来一下吗？我跟你说呀，往后孩子和家就交给你了。这么多年了，我就想跟你说一句话，我爱你。啊，我有病啊？是，一会儿我就该病了。玉芬啊，我也说两句吧。咱们家除了你知道的那些钱以外，还有两张银行卡，住在咱们家大衣柜放袜子的那个堆里头，密码是你的生日。让我再听听孩子的胎心。呀，行了，你说你俩大老爷们至于吗？跟交代后事似的。那你是不是用我现在打个120，我让急救车在门口候着呀？可以啊。可以什么？至于吗？哎，假酒。哎呦，钱总啊！哎呦，来了。张总，哎，来，你好，你好，张总，酒带来了哈。啊，带了，就这瓶吗？二米，哎，来，把酒拿过来，酒杯拿过来，好，来，张总，快坐，哎呀，这酒拿来了哈，好，哎呀，这红酒好啊，刚才我突然有这么个想法，你说，大姐夫，我觉得你看，我们这么多年了也没喝过酒，对，是吧？这个，我想咱们今天不喝红的了，咱们喝点白的。太好了，热闹热闹，对，是不是？把这红酒，哎，别这样，啊，不是。你们要喝白酒，你早说呀！不是你这，那这么好的酒我都打开了，你打开它干啥呀？就是这酒太好了，这得提前打开，这得解醒啊！哦，味儿好啊！今天就喝这个，必须喝这个啊！哎，那都行，必须喝啊！哎呀，大姐夫，哎，你倒上吧，哎，倒上。倒上啊！哎，倒上吧。好，对，好，那就喝这个了。好。哎呀，倒，倒满，倒满，倒满吧，倒的复流的，哎，复流的，倒满。哎，好。哎，好，慢点。哎，好了。可以，可以。来。不是请我喝酒吗？我得喝点吧。那个，他能喝吗？他不能喝。啊？张总啊，你把杯子放下。我们家呀有个规矩，您是最尊贵的客人呢。对，哎，对，我们两个敬你，你看着就行。那个张总，情况是这样，对我们家有个规矩，对，就是敬酒的时候呢，是敬酒的人喝，对，被敬的人先不喝，他是不喝的。哎呀，你们家这规矩，挺任性啊。
那行，那我看着，那你们静吧。好好。哎，来吧。那大姐夫你先静吧。别媳妇，哎，你先吧。你说你跟张总，你们俩人是有业务的往来，合作的伙伴，这杯酒怎么你先定？你那时候你先定。哎，大姐夫，今天这个客是你请的，你打电话邀请张总过来的，是吧？这酒你得先敬。不是，你是咱们家首富，哎，对吧？你首富你得先敬。哎，你是大姐夫，我不能没大没小啊。你大姐夫要是这样，这不就成了以大欺小吗？不合适。你喝，你喝吧，你喝。哎呀，这个墨迹，我先干为敬。放下，放下。有你什么事儿？我们俩一块儿喝，来一块儿敬啊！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干！哎呦我的天！好喝吧？不是，好喝咽呢。好喝。啊，好喝，好喝咽咽。这啥意思？爱爱喝。哎，我求求你们俩，你们快喝吧，急死我了。你这啥意思？这好酒啊，得放嘴里再醒两分钟。来来来，我陪你们俩喝。来，啊，你不用，我来喝。啊，好喝。已经喝了。哎呀，张总啊，啊，那个刚才是我们哥俩敬了你一杯酒，哎，是吧？为了表达我们的敬意啊，大姐夫再敬一杯，大姐夫你敬一杯，那个单独敬一杯。不是，那我来点呗。你不用，你是尊贵的客人，你看着就行。大姐夫倒上，倒上，倒满。哎呀，不留不留的。哎，对，倒，接着倒，对，大姐夫倒一个，大姐夫来一个，好的。这是我大姐夫，啊，他这个人很热情，很豪爽。大姐夫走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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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姐夫走一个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好，好，好。好，行了，行了，你们这个意思都表达完了啊。这个，二姐夫就让他先等会儿。好事成双，这大姐夫再来一个，倒上，复流复流的，倒酒，好，复流复流的，好，大姐夫走一个，大姐夫走一个，大姐夫走一个。你不能都让我喝呀，顺风，你不能可着一个人干呐，你啊！不是，你是大姐夫，你好事成双啊！顺风啊，该你喝一个了，我喝不了两杯了。我觉得这样行不行？我自残一个，我不是，顺风还要自残？我来啊！这您是最尊贵的客人，该他喝一个了。行，这么费劲呢，喝点酒，我喝，放下。干什么玩意儿？你能喝吗？你现在怀着孩子呢，别捣乱。那谁喝呀？我喝。给你，大姐夫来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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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会儿我跟你说，我跟你做亲戚，我算倒了八辈子霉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答应我的事儿，你可别忘了，明白吧？你放心，照顾好我的妻儿老小，就全都交给我。走一个，来世再见吧。好，来来来，给我，哎哎，大姐夫，扶着，大姐夫，哎，大姐夫，你喝的有点急，大姐夫，上，哎呀，那个都敬完了吧？那个我喝点，我哎，我还没敬呢，我还没敬呢，我没敬，我，对，该张总敬了，张总来一个吧。张峰，你坐着，啊。那怎么了？不是我说你们家怎么回事啊？这，请你喝。你们家这什么规矩啊？先派人给我送一瓶酒，然后说请我喝酒，还喝我这瓶酒。然后我来了以后看着你们喝，换人看着你们，我扑溜扑溜扑溜的喝没了。我不看着了，我回去我自己喝。张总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张总，对不起。我刚才到你家去给你送的那瓶红酒是假酒，
我大姐夫怕你喝了以后出事儿，这身体出毛病，所以才想了这么一招，实在是对不起啊，老钱呐。哎，你知道我这个人爱喝红酒。对呀，对，我还收藏红酒。是，我们家那一面墙全是红酒。是是，你今天到我那儿去拿这冰酒，我这一打眼我就知道它是个假的。你知道是假的，怎么不告诉我呢？那我多驳你的面子呀！我能那么做吗？你就是送我一个4000块钱的真酒的，我也不能要啊。哦，那假的你怎么就收了呢？我怕你再送别人家，坑别人家。有可能。闭嘴。不是，那这瓶酒怎么回事啊？你这瓶酒，这是我的。这是我对着你那瓶假酒找出来的一瓶真酒啊！啊，我这瓶酒，我在我家酒柜里，我藏了10年了呀。我当初买它的时候4000块钱一瓶啊，你算算它现在值多少钱？让你们全忽悠忽悠我一年的。赵刚啊，你可真行啊啊！人家张总这瓶酒10年之前就4000块钱，现在10年之后了，什么意义啊？假酒过期了呗。哇，你真是缺你的吧？哎呀，什么人呢这？你是大姐吧？哎呀，哎，大姐，大姐，哎，你这是不是要吐啊？挺住啊，挺住！刚吐一口200，吐一口200，你都吐出来，你破产了，我告诉你，挺住！赵刚子，我告诉你，你可千万别吐啊！对。你也对得起我这瓶酒。我跟你说，喝多了你那红酒你咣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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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好了，千万别吐。这啥玩意儿啊，你这家人。张总啊，对不起啊，哎呀。